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试唱的歌曲是《爱是一缕寂寞的愁》，四四拍，降 E 调。啦啦啦哆嗦啦嗦啦嗦啦咪瑞咪。嗦啦嗦咪嗦啦哆嗦咪瑞咪，咪咪咪嗦咪咪瑞哆瑞咪瑞哆啦，哆哆哆哆啦嗦嗦嗦哆瑞，咪咪啦啦嗦啦啦嗦咪瑞咪，瑞瑞瑞瑞咪啦嗦嗦瑞咪瑞。咪咪咪嗦咪咪瑞哆咪瑞瑞哆啦，哆哆哆哆啦嗦啦嗦嗦哆瑞。咪咪嗦嗦啦嗦咪嗦啦嗦瑞咪，瑞瑞瑞瑞啦嗦咪瑞啦哆，哆瑞瑞咪瑞哆瑞哆啦嗦啦。嗦啦嗦啦啦哆啦嗦嗦咪嗦，啦啦嗦嗦啦哆啦嗦啦嗦咪瑞咪，啦哆瑞瑞咪瑞哆瑞哆哆啦嗦，哆瑞瑞咪瑞哆瑞哆啦嗦啦，嗦啦嗦啦啦哆啦嗦嗦咪嗦。啦啦嗦嗦啦哆啦嗦啦嗦咪瑞咪，啦哆嗦啦嗦咪瑞哆啦哆瑞哆。现在我们唱一遍歌词。如果从来不曾与你邂逅，生命中怎会多一份温柔？就像那一夜漂流的小舟，终于找到了停泊的渡口。谁不想有个人走到最后，去守护那份天长和地久？诺言却握不住岁月的手，在现实里划下一道伤口。爱是一缕寂寞的愁，我独自品尝着苦涩的感受。是不是懂了心真的还不够，你被孤单躲在黑夜里问候。爱是一缕寂寞的愁，我怎能走出你的海市蜃楼。是不是懂了情就到了尽头，还有谁会陪我看细水长流。